会议室大混战，郭伟强扯走并拖行陈志全，多名议员冲击。在会议开始前，陈志全一度尝试赤脚骑在椅子上，站高观看主席台情况，而朱凯迪亦一度爬高接近主席台。民主党领召间尝试将纸台指向主席台方向，但并无击中李慧琼。陈志全亦一度助跑，试图冲向主席台，但不成功。郭荣铿期间一度走上主席台，向李慧琼称他无权主持会议，李慧琼则指他无权在会议室使用扬声器，要求保安没收。李慧琼强调自己有权主持会议，要求议员返回座位。陈志全随后一度助跑撞向主席台，郭伟强见状从后用右手将陈志全扯离主席台方向，陈志全一度失去平衡，郭伟强试图将他向后拖行一小段路，麦美娟立即冲前阻止，事件暂告一段落。陈志全之后又在区前尝试又突破保安人墙冲向主席台，均未能成功。工党主席郭永健在 Facebook 表示，已经在网上向警方报案，举报郭伟强袭击陈志全。陈志全接近60，在其 Facebook 表示已前往急症室验伤，